交通医院皮肤科的诊室，当时医生姓王。发生的时间是在六号的晚上9点多左右，然后地点的话，他是在云南省交通医院的二楼的皮肤科，然后王兆坤他自己的办公室里边。王兆坤是一个什么呀？他是就皮肤科的那个主任医师。 小林说，5月28号，他身上出现了红疹，来到这家医院皮肤科就诊，被诊断为带状疱疹。王医生是接诊医生，他要小林接受欺骗注射。小林因为有事，中途有2天没去输液。小林说，6月5号早上，他的针水全部打完了，但病还没好。他和王医生在电话中约好6月6号的晚上复诊。当晚，王医生又为他做了检查。 因为像我这疱疹的话，它得的它部位比较特殊，它就是在就是背肩靠背这里一点，然后它部位比较特殊，然后它检查的时候呢，它就需要那种就是衣服的话，它都要有，就是要把衣服啊那些弄开，它才看得了。因为已经检查了那么多天了，我对它根本就没有那种防备的心理，然后当时它就把我推倒，推到在那个病床上，行动特别疯狂的那种，就是猛扑上来压着。 小林说，因为带状疱疹非常的疼，所以他反抗起来非常的困难。他试图向外呼救，但在那个时间1月2楼没有其他人。那我根本就没有办法逃脱，大概15分钟以后，然后就完事了。然后我就迅速的穿好衣服，然后跨着我的包就快速的冲出那种他的办公室嘛。然后在那个过程当中呢，他就往那个包就那个侧边那个塞了一下什么东西，当时我没有看，我就因为冲得太快了，那速度太快，一下就冲到门口。 然后到门口的时候，我才反应过来，他从里面塞了东西，然后一看，大概有2-300块钱的样子，是折起来的。然后我看见我特别气愤，我一个转身，我就把那个钱砸在他那个门口的办公室的那个洗脸池里边。小林说，他离开诊室后，王医生给他打了好几个电话，他都没接。等回到家之后，他越想越气，才给王医生回了电话。我就跟他说。 你根本不配做一个医生，今天晚上的话，我是去看病人，你竟然干出这种事情，你现在就是一个禽兽。然后他在电话里还笑了笑，他说冲动了，冲动了。经过反复思考，小林向男朋友诉说了遭遇。当晚10:40左右，他们来到武警路派出所报警，并向警方提供了一些证据。 去到警察局的时候，就跟这些东西，跟那些警官说了，然后他就把我们那些证据、病历本，然后还有那个卫生纸上面的精液，还有内裤这些证据的话，就是警察的话他就全部把它收了。挑起马记者报道。 小林说呢，在看病期间，他其实和王医生还单独吃过一次饭，但是在这次吃饭的过程当中，王医生和他并没有谈关于他病情的相关情况。那么他说的遭遇到底是不是真的？而王医生跟医院方面又是如何交代的呢？我们继续来看记者的调查。 记者从小林这里得到了王医生的手机号码，拨通了电话，对方一直处于无法接通的状态。 记者来到省交通中心医院，这里就是小林声称发生事件的皮肤科诊室。院方说，警方曾经到这里进行调查，从6月7号开始，这里就处于封闭的状态。在一楼大厅，记者见到了当时医生的照片。记者希望查看事发当天的监控录像，院方说，二楼诊室内没有监控录像，只有过道内有一个，而且监控录像只保留3天。如果事情是6号发生的，目前就不会有了。 省交通中心医院院长顾运章接受了记者的采访，他说，当天晚上12点，医院保卫科接到警方的通知，第2天保卫科向他进行了汇报。顾运章强调说，当时王医生已经下班。我对事情的看法，个人行为。如果处理这个事情，主犯的行李以后呢，配合公安做好这方面的调查。那你们打算这个事儿最后怎么处理？现在我们还谈不上处理。 法律和主要这个案子的调查最后没有结论的时候，我们任何态度不可能变，这是班后行为。不过顾运章觉得事情蹊跷，他说事发诊室隔壁的检查室24小时都有人值班，但是没有听到异常的响动。因为要保护现场，记者没有得已进入事发诊室和检查室进行拍摄。而且顾运章说，根据警方对他们的介绍，现场没有发生搏斗的痕迹。 武警路派出所的经办民警说，警方已经立案，目前姓王的男性医生已经被刑事拘留，因为正在调查，不方便透露更多的信息。朝新网记者报道。